大家好，我是光头机电。这台空调不制冷了，我开机之后，里面可以启动，室外机也可以启动，但就是不能制冷。室外机嗡嗡响一声，然后就停止了。这是室外机，我们拆开上面的盖子看一下子吧，因为在这个窗户旁边我们也好拆，只是这个螺丝生锈了。拆这种生锈的螺丝是一个很艰难的过程，但是还是被我拆开了。把上盖拿开之后，我们就可以看到里面的结构了。然后我再开机测试一下，看里面的情况怎么样。散热风扇启动了，也就是里面供电还是正常的。大家听到声音了吧？这个压缩机就不能启动，启动一下子，然后又保护了。像这种问题绝大部分是这种压缩机的这个电容有问题造成的。把电容拆下来看一下子，检查一下。不过大家注意安全，先关电。这是固定电容的，这上面就一颗螺丝。把电容的接线端子拔出来，大家注意这个电容上面它有3根线，一个角有1根线，另外一个角呢它有2根线，所以大家不熟悉的话，最好做一下记号，因为插回去的时候千万不能插反了。大家看一下子电容这个接口这个地方，它鼓得很厉害，并且在它的这个2个角引角这里它里面有一些黑黑的液体漏出来了，电容有问题了。这是一个 CPP 电容，30V 法，450伏。我现在就去实体店买一个吧。刚刚去实体店买了一个回来了，它的容量也是30V 法，耐压值450伏 CPP 电容，和刚才那个拆下来的坏的电容是一模一样的。我们看一下里面，它的参数和刚才那个坏的是一模一样的，30V 法，450伏，然后 CPP 电容，这是上面2个引角我总觉得这个电容比原来坏的要小一点，体积稍微小一点。把这个新电容装上去吧。我前面和大家讲过，大家在拆的时候，如果对里面的电路不是很熟悉的话，建议大家做点记号以便装回去的时候线路装反了。我这个电容呢，这个4个角的这一边呢，它有2根线，这个2个角的一边呢，它只有1根线，是白色的线。大家接这个端子的时候一定要插到底以免没有插到底的话，后面会造成打火，很容易烧坏的。再把这个固定柱装回去，把这个电容固定好就行了。然后我们再通电测试吧。通电看一下效果怎么样。室内机启动了，我们再看一下室外机。室外机也启动了的，启动了，可以了。现在就把电容再固定好就行了，把它固定起来。然后再把盖子装回去，然后把生锈的螺丝换掉就可以了。大家如果有兴趣的话，可以试一试。但是如果是高空作业的话，就不建议大家操作了，还是请专业的师傅来制作吧，来更换。至于这个电容，在网上、在实体店都可以购买。你购买的时候，你选择和它的原来的这个坏的电容它的参数一模一样的就行了。不过建议买的时候选择这个稍微好一点的品牌。好了，今天就给大家讲到这里，谢谢大家。